小朋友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起进入充满幻想希望的无限童话森林。快点打开耳朵，慢慢冒险，等着你。超级故事、经典故事，统统在这里。哇！开心有趣就都在无限童话森林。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森姐姐。今天经典国送来了一个故事，说不定你以前有听过哦。我们一起来无限童话森林听故事喽！小朋友，你有没有看过《名侦探柯南》的电影版呢？阿森姐姐很喜欢柯南哦。在某一部柯南的电影里面啊，有一个叫做挪亚方舟的角色。其实这个挪亚方舟是来自于圣经的一段故事。圣经说，上帝要降下大洪水，于是吩咐了善良的挪亚制造大方舟。所谓大方舟啊，就是很巨大的一艘船，可以容纳许多人和动物。那么挪亚接到这种艰巨的任务，他应该要怎么办呢？我们就让松鼠姐姐为我们讲故事，大家一起来听听看吧。有一天，上帝从天上观看世界，他看到人们的行为败坏，强壮的人欺负柔弱的人，无恶不作。于是，上帝决心要降下一场大洪水，把这些罪恶一并毁灭。上帝将他的心意和洪水的计划告诉一个叫做挪亚的人。老婆啊，别再吃了，快听我说。怎么啦？我听见神对我说：“挪亚啊，你要在山上建造一艘又大又高的方舟，有大洪水要来啦！”啊，方舟有多大啊？比足球场还要大。那有多高啊？和那个什么？和什么？和我一样高。这样也太矮了吧？是说和我们家的3层楼一样高。他还吩咐我说啊，在洪水泛滥之前一定要造好，到那时候你同你的妻子、儿子、媳妇都要进入方舟，凡有血肉的动物，每样2个，1公1母。你要带进方舟，好在那里保全生命，还要拿各式各样的食物积蓄起来。挪亚听到上帝这么仔细而清楚的吩咐后，就照他说的去做了。可是挪亚是一个善良的人，他知道了大洪水的事情之后，赶快跑去通知他的亲朋好友，希望他们也一起进入方舟。但是大家看看天空，又看看挪亚，又看看天空，又看看挪亚。走了。他们都觉得，怎么可能啊？明明是个这么晴朗的大好天气，怎么可能会有什么大洪水呢？没有人要相信挪亚。你确定你不是在做梦吗？挪亚，你是不是太累啦？人都在河边或湖边造船，你怎么会想在山上造船呢？对呀。好，大家排好队，不要推挤啊！好多不同种类的动物都来了，有一对猫咪，一对狗，一对山羊，一对猴子，一对猪，一对狮子，一对皮卡丘，一对苍蝇，一对公鸡母鸡，最后连尖叫鸡都赶来了。大家都上船了吗？太好了！老婆，孩子们，我们也快点登上方舟吧。哦，
说到这里，看似风平浪静，其实啊，挪亚一行人登上方舟后，远方的天空就开始乌云密布。阿森姐姐，我也很好奇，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哎。不过，我们先让方舟在洪水中漂浮一下，等待经典国送来下一次的故事。在那之前，请先和阿森姐姐一起想想看，为什么大家都不相信挪亚说的话呢？他们这样用嘲笑和用尖锐的言语，挪亚听了会怎么想啊？你也可以想想看，如果你的好朋友跟你说的事情，你有一点不相信，你会用什么样的态度来表达呢？是不是有比嘲笑更好的方式呢？跟你的朋友或是家人讨论看看，怎么样才可以两全其美？一方面不伤害别人，一方面也能真实的表达自己的想法哦。那么今天的无限童话森林就到这边，期待你下一次再来跟阿森姐姐一起听故事喽，拜拜。